家里老是龙头让你感到困扰吗？快来试试这款飞羽头吧！它拥有4种不同的出水模式，可以满足你各种用水需求。安装方式简单，只需拆掉原来的水嘴，然后放置一个垫片在飞羽头，旋转固定到龙头上。它还具有360度自由旋转的功能，让你的用水更加灵活自如。快来升级你的水龙头，享受更加便捷、舒适的用水体验吧！